呀嘿。阿年万地头壳对落，心情红衫滚头嘛滴过嘞。可爱小阿娘，今年是几岁？请问阿娘啊，不知家翁也陪。问要创啥戏，阮都无爱去，甘愿甘自做工来挽家。阿娘话，莫讲客气话，求你替予阮做家妻。阿娘万地，一个，脚穿红布的一步叫一个，实在真美丽，愈看心愈美。拜托阿娘啊，予阮爱一个。风流老阿伯讲话真实嘞，回头也做也唔惊歹势。阿娘话，莫嫌阮年岁，给阮较好嫁少年家。阿娘万地，阮磨白白，阿娘家阿伯不免做空客，三顿又细细，敢会偌实地？每暗带你来去游野地。痴情老阿伯，阮若是袂嫁，嘛袂嫁予有钱少年家。阿娘话，莫讲这款话，赶紧做阵来去下小弟。